我知道想要学会怎么跑步，要先会跌倒，擦了要扛起烦恼，不为嘲笑你就能骄傲。我知道今天烦恼明天更好，努力向前跑，我得到梦想中我想要的骄傲。早安早安，欢迎收看 Minecraft 牧场物语，我是尼亚斯。今天是星期四，继上一集结束之后不对，应该说继上一集我已经就是升级了我的房间，有没有看到？不是我的房间啦，是我的家。哇，超大的，等一下我觉得有点累个。可是我配备差不多啊，奇怪，设定差不多啦，怎么会有点累个？算了，不管它了。好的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今天是一样的事情啊，一样要做同样的事。对不起，我走错了，我去到浴室了，新家还不是很习惯啊。对啊，还不是很习惯。我们先来浇水一下，上一集我们终于有三个小麦的种子了，然后我们现在需要去挖矿啊，顺便去那个好了，就是这个地方动物小屋。然后有人说羊是每吃一次草就会生那个羊毛，我知道啦，但是它吃草的速度其实有时候有点慢，有时候有点快，我总不可能整天等在这边嘛。对啊，就偶尔来收一下就可以了，因为整天等在这边倒不如去挖矿会赚比较多啦。对啊，我个人是这样觉得。等一下，我们有一颗鸡蛋要丢一下了，去吧。有吗？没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去挖矿吧。基本上每天的做的事情都一样。然后前面几集啊，大概三四集以前，两三集以前吧，就是一直有人就是留言说太短了啦，尼亚斯只有九分钟、十分钟，牧场物语可不可以长一点？不好意思，没有办法，因为他一天早上是十分钟，晚上是十分钟啊，晚上去睡觉呢，十分钟就扣掉，所以一天的集数的话，大概只有九到十分钟，九到十五分钟左右啦。对啊，好，那我们稍后回来哦。OK， 我又回来啦。然后我挖到途中，我的石质的石质稿又爆了。好的，我们准备买一个新的吧。然后我们现在有53个绿宝石嘛，我们先来卖一下青金石，然后我们的钻石其实也可以卖了。钻石一个多少钱啊？钻石一个2块钱呢，老实说有点还是太少了，算了啦，有就好。然后我们再买一个一般的石质稿。那等下一集就是明天啦，就是游戏天明天，我可能会买一个幸运铁镐，然后拿这个铁镐，幸运铁镐专门挖钻石，其他就不挖了，专门挖钻石跟青金石。青金石我觉得六颗才换一个，那不值得，还是专门挖钻石看看好了，看看会不会比较赚，想试试看啊。然后这边还有三个青金石拿来卖一下。 OK， 这样有60颗了，太好了，钱越来越多了吧。希望我现实中赚的钱也可以这么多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去伐木场吧，都是每天做一样的事情啊。哇，树又长出来了，我们先砍树好了。砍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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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砍，然后木头先留着收成我们的可可豆，超多的啦，今天收成一定很多，一定可以赚大钱，今天运气超好，你看全部都种出来了，几乎啦，除了少部分，你们看到全部都红红橘色，我不知道这是橘色还是红色。其实我有时候啊，有一点就是颜色分不清楚，尤其是那个颜色太相近，比如说红色跟橘色，或者是应该讲这样子好了，红色跟深橘色啦，对，有时候会分不太清楚，像这个到底是黄色还是红色还是橘色呢？我觉得是比较像橘色跟黄色啦。算了，不重要，不要钻研这么奇怪的问题。我们现在就是专心的收可可豆，然后最近还有什么事情？我想想看哦，好像也没什么事情啦。对啊，就是啊，最近我换了一种方式，因为真的就是我真的觉得啊，有时候我很用心去找的游戏，如果没有，应该说不是没有人看，是很少人看，就是那种比如说《牧场物语》很多人看，可是其他的系列没有跟牧场物语一样很多人看，或者是接近牧场物语的就是那种名气的话，我会觉得很难过，因为我觉得
我每一个系列都是用相同的态度去面对的，就是都很认真去面对每一个系列，都是很喜欢每一个游戏的。那当没有人看，我会觉得为什么，就会觉得很难过。对啊，那我们把这个收一收了 ，OK， 我们来卖一下钱吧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要种一下我的树，这边再种一棵，种在这里好了 ，OK。然后我们现在的可可豆已经有一组多了，木头也可以卖了啦。木头我觉得其实也没什么用了，看一下可以卖多少，三个一块钱，好了，卖一下。哇，我已经有一组绿宝石了，噔噔噔噔，太好了，去增装吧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卖一下可可豆，看一下赚了多少钱。我有点想要直接合成一个绿宝石砖了。我们现在有一组又14块钱，太好了。然后我们再买一点骨粉吧。试下雨，我们要买一点骨粉去撒，然后看有没有玫瑰。骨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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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了，买一个就好，不然太贵了。然后我在想，我种子要不要买多一点啊？再买一个两个种子好了。嗯，有钱就是有点想花。然后我们再去那个动物店。看一下有没有鸡蛋，你有生鸡蛋吗？没有。好，然后有人留言跟我说可以买蘑菇牛，就有无限的食物了，是没错啦。但是你看一下蘑菇牛多少钱吧。我觉得初期买这个会很亏啊，所以还是不先不要好了。我们用钓鱼的方式，因为钓竿比较便宜。对啊，还是不要好了。然后我们要再买一只羊吗？我觉得再买一只羊好了，好不好？再买一只羊，要吗？我想一下。还是先不要好了，我们今天还是第一年嘛，不对，还是第二年了，好吧，我已经忘记了。我想一下，到底要不要买，到底要不要买。好了，买了买了买了，积极一点，直接买了，赌了。我们现在有两只羊了，很好。我再去一下工具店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我需要的东西好了。我看一下哦，锄头目前是不需要啦，然后水桶桶子有了，碗不需要，时钟也不需要，钓竿有了，精致屠刀哦，目前还没有用，还没有用啦。好，那我们先离开，等一下，羊毛顺便卖一下好了，反正羊毛应该很快就可以赚回来了，离冬天应该还要一段时间啦，我觉得。有了，48块钱，等一下我拿一点绿宝石变成绿宝石砖好了。我觉得我应该要开始存钱了。OK， 然后我们现在出去吧，往那个动物小屋，忘记名字了，对不起，动物小屋，你的伙伴来了，哎，又有鸡蛋了，好快哦！嘿，有没有？哎，一样是白色的羊，哎，有点可惜。不过这样子的话，我们羊毛产量会变比较多一点。然后再来是种东西，哎，等一下，我们顺便把金可拉放下去好了。我需要朵玫瑰，没有玫瑰，又是黄色的小花。OK， 这两朵小花就插在这边吗？反正也没什么用啊。那我们现在要多了几个种子了，再去种一下吧。种种种，锄头，哎，这样刚好一个正方形哎。OK， 不错不错，我们去拿，哎，不对啊，我只有一个小麦而已，好吧，算了，那我们来钓一下鱼好了。啊，不用不用，我们先回矿山，我们先回矿山。啊，要晚上了，我等一下会被传回去。等一下我先回矿山，然后我要不要等他晚上啊？还是等一下好了，我们等一下好了。等他晚上啊，顺便再去羊那边好了，看一下有没有生出羊毛。好，果然回来了。OK， 我们再去矿山一次吧。我们需要看一下我们的矿物，烧出来了。我们煤炭先留着，等一下要烧鱼，因为我等一下要钓一下鱼，需要赚点食物。你看我有55块钱了，太棒了。好，然后我们去农田钓鱼。合成一下我们的绿宝石，看一下我们目前需要。哎，不对啊，我这边没有合成台，我要回家才对。
在这里。哎，这不是合成台吗？那我的合成台在哪里？哎，我家居然没有合成台，这太诡异了吧！在这里啊，在这里啊，讨厌。哎，啊，那个 1.4.7 好像没有那种按着右键就可以一次把它摆完的，那个就是那个方式，就是我要一个一个这样点啊，它不能就是按着右键然后挪过去。像平常我可以这样一次挪过去把全部摆满嘛，现在不行。对，我们先摆个四个啊，不三个好了，三个就好，三个就好。三是我的幸运数字，然后这个就给它放箱子吧。我们存到三个绿宝石砖了，总共需要多少个绿宝石砖呢？64个，我们还差61个，很好。好，我们去钓鱼吧。我们钓了5只鱼，那接下来就回家烧鱼，然后不是烧鱼，烤鱼。然后下一集的话，我会去城镇找一下哪里有卖鱼好了，就是可以卖鱼的部分啊。哎，我这边还有煤炭哎。好，我们来拿个3个鱼来烤好了，剩下2个先留在身上，到时候我要去村庄看一下到底有没有哪里可以卖鱼的地方。然后我觉得把这个累积成10个煤炭好了，11个好了。好，我们来烧一下吧。那我接下来呢，先去一下矿山，因为我要把我的煤炭给卖掉，然后再回家睡觉。是的，然后那边有一个钻石，好想挖哦，不过那样是作弊啦。OK， 现在我有4个煤炭，先丢这里好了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呢，总共赚了，不对，应该说我们玩到现在已经秋天还冬天了啊，秋天，因为冬天是没法进农田的，应该说冬天进农田是没有东西的。那我们现在。秋天了嘛，已经赚了3个绿宝石砖，等于说我们一年将近一年大概只能赚5个绿宝石砖吧，所以总共好像他是说几年啊，3年还是2年，对不对？所以3年好像有点困难，我们应该要在到时候要多买一点东西，然后多赚一点东西才对。比如说羊啊、蘑菇、牛，只有食物上有用了，但是其实钓鱼我觉得比较值得哎，因为他没办法赚钱，只能拿来吃而已。对啊，好啦，那我们这一集的影片就差不多到这里咯。那如果你觉得这个系列你很喜欢，那你不妨帮我按个喜欢或是订阅或是分享出去给你的朋友们看。那如果很多人看的话，我会越来越高兴，然后继续努力的做下去，可以给我动力哦。那如果你对我的影片很有兴趣，想要支持我一下，欢迎影片中可留个广告，不要留关掉就可以免费赞助哦。那我们下一集的影片再见咯，大家晚安。